哎呀，我的天哪！嚣张，叫嚣要打败所有的敌人。我国张武轩大旗出战，迎战嚣张的六品豪。名不虚传的张武轩，已有三条金腰带。赛前两个人怒气已经爆棚，比赛开始，两个人没有过多的闲谈，直接发起了进攻。红毛向张武轩冲了上去，这时张武轩一个飞踢，直接把红毛阻挡住，紧忙上去，不停的向红毛发起。不停地向红毛扑过去，这时两个人扭打在一起，红毛想要被压制，不过我国张美轩实力相当强，紧紧地把红毛扑住，不停地躲红毛。这时张美轩用大力扑住红毛，不停地砸击红毛，这时红毛没有了反抗，裁判看情况不妙，紧忙上去阻止了比赛。比赛结束了，张美轩重拳砸击红毛，张美轩赢了这场比赛。红毛输了这场比赛，还极为嚣张，也不愧是日本红毛。